后来乡亲啊，这个第一批 BNT 的疫苗总算伫早起7点运到台湾了。这批由英灵基金会、主治基金会甲台积电所捐赠的疫苗，第一批交货量93万剂。疫情的指挥官陈时中、台积电资深基金会董事长张淑芬亲身到场来接机。这批疫苗是陆续完成检验、封喙了后，上紧9月中旬就会当开始注。第一批注射对象是12岁到17岁注册的学生。另外，还有消息来指出，讲第二批91万剂1礼拜后嘛会送到台湾。这个疫苗是一批接一批送到位，即卖是要来拼疫苗的覆盖率。伫各界拍拼英灵基金会、主治基金会和台积电共同管的 BNT 疫苗头一批93万2000剂顺利到台湾。台积电资深基金会和英灵基金会共同代表张淑芬、主治基金会执行长颜朴文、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指挥官陈时中隆重到机场来接机，包括疾管署的署长周志豪嘛摕Thank you的牌仔来表示感谢。代表政府来讲这话，我们除了感谢、感谢再感谢，我们充满了感谢。我们对疫苗表达我们最大的一个感谢。全球企业都在缺少疫苗的时候，再加上有很多地方都要打第3剂，我们应该感谢 BNT 跟复星医药给我们的协助，让我们的第一批疫苗比原定的时间早到1个月。也要感谢政府各级单位的协助，让12岁到17岁的青年学生有机会施打疫苗。下当有这批 BNT 真无简单，不过就伫落会进前看到地勤人员伫消毒进前进入会场，舱门关起几分钟，才阁开窗落会。落会疫苗外观已经无原本应该提议互必台一样。英灵基金会回应，伫德国因为厂商宣传的惯例，有带非关政单位向政府说明的理由，因为无事先讲，所以要求到台湾了后立调。BNT 疫苗呢，在警方的监护之下呢，是顺利的来到了冷链仓储，而这一次呢，也一共购置24台的负80度冰箱存放 BNT 疫苗。目前指挥中心规划注射的对象先开放12到17岁的学生，紧去学校注册来注射；18到22岁族群上网登记头一剂，互青少年提升保护力。不过，医生讲，虽然 BNT 做完2剂了后，保护力提升到94%，不过表示要有6%的人有突破性感染的可能。你有突破性感染了，你还是可能传给身边的人。对于整个社区来讲，还是一个威胁。那有些突破性感染还是会相当严重啊，甚至要住院啊。无100%疫苗，社区嘛无可能完全零确诊。面对新冠病毒，要是要做好共存的心理准备。